有没有肮脏的或者其他的东西杂物，看它会怎么飘起来。搞个铁的，搞一个铁的嘛。搞个铁，随便铁块丢一块，看它是怎么样。再要不加那个，不加那个烟蒂的话，变死了。你这条是什么？这是什么材质？我这个是也是黄铜，也是黄铜，它不溶啊？时间短一点的话，它不溶啊？不溶啊，就有这么多的。你刚才那个铜癌，你是有大概1公斤吗？你拿去称了是吧？没有，这个也溶掉了，这个也溶掉了。它冷却要多久啊？那个冷却要多久？这个锅还是什么啊？锅的话，那我们就没上时间的。像我们这样你倒了出来了，它冷却要多久？它才会冷下来变那个铜？